OK，各位乡亲，咱今仔日伫这遮伫检讨这个旧金山合约签署60周年上重要的意义上解，咱来注重的这个主题啊，我是感觉讲，咱来看这个旧金山合约到底到今仔日60年后是毋是还佫有效？那么假使讲若有效的时阵，这个合约是毋是有咧进行？有咧执行，哦，这是咱来去探讨的所在。旧金山合约甲咱讲啊真清楚，日本放弃伊台湾甲澎湖所有的这个权益、名分，啊甲所有的这个赔偿的这个要求甲主张，拢总放弃。那么放弃以后呢，当然台湾人的主权，每一个人拢有一个国籍。台湾人的国籍伫旧金山合约生效以后，那么台湾人的国籍是属于倒位？大家拢了解，就是伫这个全世界人权宣言内底，伫15条讲得真清楚，每一个人拢有应该有一个国籍。那么咱今仔真现实的一个问题，台湾人你今仔的国籍是属啥？是毋是属中华民国？真可惜，毋是。因为中华民国本身就毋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伊无主权，所以台湾人根据这个美国的联邦法院甲咱判决，就是讲台湾人真可怜，伫过去60年内底无一个有效的这个国籍，所以咱伫今仔日旧金山合约生效60年，这个签署60年，这个日子伫这要检讨的时阵，咱来真深入来思考。台湾人，你即马伫全世界应该有，实际上你有的，伫你的国际地位到底徛伫倒位？第一点，咱真清楚，就是台湾人即马也毋是一个独立的主权独立国家，台湾人真可怜，到今仔日无一个合法的国籍。那么，咱来提倒转来讲，那么既然台湾人无一个合法国籍，到底是目前是啥物处境的？咱的处境其实真清楚，就是讲，伫这个1945年，这个 MacArthur 伊有一个行政命令，互全世界这中英国的这个占领军的区域，伊授权每一个区域迄当阵日本军人爱甲啥物人去投降。伫迄个行政命令1号命令内底讲啊真清楚，就是讲伫台湾顶悬的日本兵、日本军人所有的力量向蒋介石的这个军事政府来投降，但是投降并无把这个台湾的主权交予伊啊。其咱看今仔日真清楚，就是讲伫台湾的马英九，伊口句声句甲咱讲出。台湾的主权伫1952年根据台北合约已经甲日本甲这个台湾的主权交予中华民国政府，这真可笑的代志嘛。因为1951年旧金山合约签署的时阵，已经讲日本放弃。1952年4月28，旧金山合约生效。那么生效以后，只要签署这个台北合约，台北合约嘛。讲甲真清楚，伊是根据旧金山合约的第2条来处理台湾的目前的迄个精神。那么这个精神就是讲，伊并无把这个主权交予任何啥物人。旧金山合约嘛，甲咱讲甲真清楚，伫所有的这个日本伊本土也好，日本伊的其他属地也好，伊的这个日本人、日本的财产整个的处理，伊。交予美国军事政府来处理，所以台湾迄当阵就是属日本的国民啦、日本的财产啦、日本的这所有的这产物啦，包括人民啦，所以伊的处理是根据这个美国的军事政府的指定来处理。真不幸的代志就是讲，伫这个1950年的时阵，那么这个韩战爆发。韩战爆发，因为迄当阵诶国际社会，大家真惊吓，就是讲民主社会真惊吓，共产势力一直抗中，伫韩国已经发生韩战。那么伫这个中国迄边，中国共产党已经来吞占去。那么伫
南洋这边呢，嘛佫真有可能会打入来这个东南亚、南洋这个所在，所以迄当阵，迄个美国总统杜鲁门，伊才甲咱讲较真清楚，就是讲 OK， 互你这个中华民国的这个占领军继续伫台湾，你也袂当拍倒等于中华民国啊，但是你嘛以防止这个共产毛泽东的军队拍过来台湾，是安尼反正这个军事占领，就是讲中华民国的这个国民党的政府伫台湾的军事占领是安尼继续落来。继续落来，有个人真侪人即摆咧讲，那么台湾伫中华民国的政府已经伫台湾占领遮久啊，是毋是伊有主权？咱真简单的咱讲，台湾占领伫中华民国占领的这个政府伫台湾占领政府是根本就无台湾的主权。安怎讲？咱大家拢看会到伫2009年伫台湾举办两个大型的这个国际运动会。那么伫家己的土地顶悬，你台湾的伊的政府马英九家己本身徛伫咧台顶，伊含家己讲做家己啥物政府，伊都讲袂出来。全世界的人目睭金伫咧看讲，你台湾是用啥物国号、啥物国名摕出来，拢无。哦，所以咱真清楚、真了解，就是讲，今仔日是台湾的这个中华民国政府是一个流亡，有人是讲伊流亡政府啦，啊有个人讲伊是根本就虚假的一个政府，根本就无这个物件嘛。咱每一次看讲台湾出来总统，不管是倒一个，伊出来拢人讲伊是台湾的总统，伊从来毋捌讲伊是中华民国总统，伊中华民国总统徛无嘛，啊，但是伊伫海外拢一再伫侮辱台湾人，糟蹋台湾人的尊严。因为安怎讲呢？你来看，像讲伫去年2010年去参加迄个 WHO、WHA 的时阵，迄个会议，伊实上是甲台湾挂伫即个中华人民共和国下骹去做，互国际啦。所以，伊其实是就是台湾的。迄个资源，啊去糟蹋台湾人，所以是咱是感觉讲吼，这个是感觉真无正确的这个说法。所以今仔日伫这遮上主要就是讲，咱伫检讨时爱真正式个来认捌台湾今仔实际上所家己徛的这个国际地位，啊认捌家己台湾今仔日咱实际上也毋是一个主权独立国家。真可惜，伫台湾每一个这政治人物，拢讲台湾已经是主权独立的国家。那么独立是倒位呢？你的国号叫做啥？国号叫做中华民国，中华民国就无人甲你承认嘛。啊，台湾国嘛还未建立嘛。所以这两个拢无存在嘛。所以咱要知影讲台湾家己本身将来要行的路，咱来深不倒转来研究这个旧金山和平条约。这个旧金山和平条约内底，甲咱讲较足清楚的，中华民国伊无台湾的主权，这是真清楚的。伊嘛无，虽然有个人咧讲啊，伫这个开罗宣言啦、波茨坦宣言啦，迄是拢伫战争要结束以前所讨论的一个方案尔。哦，准讲迄当阵哦，这当事者有答应啥，但是伊毋是结论嘛，伊是大家。坐伫桌顶去讨论一个过程尔，迄个过程有真侪 proposal， 就是讲我建议啥，我建议啥对无？啊，有可能安尼做，无毋对。但是到上尾啊，伫即个1951年的迄当阵的国际环境，台湾就所有参与者，中华民国本身伊就已经毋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所以伊就无这个权益来摕这个伊迄当阵所讲的这个参考的这个计划呢，所以旧金山合约甲咱讲较真清楚，台湾的主权目前是还未做最后的定论，是一个过渡时期。每一个军事战争以后呢，伊迄个地区变做是一个军事占领区。军事占领区要行到正常的这个民主社会呢，伊要经过，一定要经过叫做平民政府。这个平民政府就是讲，伊结束这个军事占领以后，才入去这个平民政府。
平民政府了，才根据平民政府去所组织的会议啊，大家来制定一个叫做基本法。根据这个基本法呢，那么咱才去选举啦，就是讲把这个国家的这个形体建立起来，建立起来了，你才会让宣布讲哦，我要摕我的主权都转来。所以这是一个真一定的定数，大家要安怎行，就是讲咱望所有的这个海内外台湾人会当真正讲来督促这个目前的台面上这政治人物，吼，而且较认真的来讨论这个旧金山合约。台湾到今仔日真清楚，毋是一个主权独立国家。但是伫台湾目前的咱所举行的这个各种的选举，只不过是伫台湾美国的这个台湾管理法律里，讲较最清楚的，伊是一个台湾这个行政管理者管理当局吼，而已吼。并唔是一个正式的，就是讲一个国家的一个元首，吼，这个管理当局，台湾的行政管理当局，甲一个台湾真正民主国家的这个总统元首是非常大的差别，吼，所以咱爱认捌这个物件，安尼伫遮咱去讨论这个旧金山合约60周年，才有真深的意义。咱台湾人要行的路还佫真长，啊，这个爱行对的方向，啊，吼，咱会当讲。集中较侪人的意志啊，来，佫再一次来深深的研究这个台湾甲这个旧金山合约的精神安尼，就这感谢。我是毋是会当？